Hello， 大家好，我是 Cindy。 今天的影片是，你知道看到这个背景就可以知道是一个久违的购物影片。那今天久违的购物是购哪里的物呢？就是淘宝。对，这个主题好像在我频道就是消失很久了。我记得我好像是去年双十二买，然后到现在就再也没有买过任何淘宝的东西。但是我这次就是少见的又花了4000多块在淘宝上面，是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一个跟 Shopback 的合作影片。因为我之前就看了很多 YouTuber 跟 Shopback 合作的影片，就是透过这个返利的机制省了不少钱，所以这次他们一找我合作的时候，我就决定好，我要接，我还看他那个返利回馈到底有多少。我这次会主要分享就是在淘宝的战利品，但是其实不是只有淘宝这个网站才有返利机制，它的网站上面都有写到，有很多的购物网站都会有，比如说什么 PC Home 啊，然后各大的旅游订房网或者是一些机票网之类的，它都会有很高趴数的回馈。我这次买淘宝，它最高的回馈趴数有到10%，10%其实真的很多。比如说，如果你买个，等一下我数学不好，所以我要先算一下，买个390的东西，它就返现39块给你，所以等于你只要花350几到360之间就可以买到这个东西。我数学真的有够烂。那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它的使用方式好了，其实它非常的简单，因为他们现在有推出一个 Chrome 的插件小帮手，就如果你是用 Chrome 浏览器的话呢，你只要下载这个插件小帮手，然后在你逛购物网站的时候，它就会自动侦测到说，哎，这个网站它会有配合现金回馈的机制，然后你只要按下去，它就会帮你计算说，哎，你最高可以有几%的回馈，等于你 step by step 跟着它的指示走呢，就可以得到回馈。像我是用淘宝嘛，所以我是加入购物车之后呢，然后再回去点它的那个返利机制。注意的是，你这个返利机制点完之后，你要在12个小时内把你购物车里面的东西结账，不然你过了12个小时之后，你要再点一次，它才会有那个回馈。不要傻傻的，就是啊，过了10个小时，然后就直接去结账，那就不会有回馈了。最后呢，你收到物品，然后确认收货之后呢，你就可以得到你的现金回馈，就是真的 so easy breezy cover girl。那我这次虽然买了4000多，但其实我都是买一些小东西、零碎的东西跟一些简单的单品，就不是什么很大样的东西。所以如果你对今天影片有兴趣的话，就继续去吧。第一个我要来分享，就是一般人好像不太会需要这种东西的东西，就是呢，我在一个算是布置小物的店家买了笔记本跟这个类似有点像明信片的东西。就你们也知道，我们身为美妆 YouTuber， 其实不是只要会化妆而已，有时候还要懂得一些美术的摆拍什么的。摆拍这个部分好像就需要仰赖非常多的小物或者是道具，才可以增添那个照片的质感。然后我之前就是在这一家有买过一些背景布什么的，觉得它的品质还算不错，所以这次要找一些拍照小物的时候，我还是回去看他们这一家。我觉得这个收到我比较傻眼一点，因为这个就是感觉我自己印也印得出来，你知道吗？那这个笔记本就是稍微好一点，因为它算是还蛮有质感的，对，然后里面也是真的可以写字的，所以你也可以把它当成一个认真的笔记本，然后只是说要拍照的时候就把它摆到旁边拍一下。所以整体而言，我觉得这个笔记本我还 OK， 然后这个是不行的，这个只是我也不知道。怎么会这样子？接下来要分享的东西呢，就是运动的套装。我先是买了 一套，这种灰蓝色。就我现在荧幕里面看起来好像是水蓝色，但其实它本人带一点灰灰的感觉。然后这个是一套的，就是有点像那种瑜伽服，然后去重训什么的也可以穿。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样，但是我本身算是一个装备控。就是可能会被笑吧，但是我觉得如果要做好一件事情之前，要先把装备备齐全。所以我如果要开始认真运动，我就会想要穿美美的运动套装或者是一些运动服。我不想要就是穿什么就是很松的戏服，或者是就是很丑的运动高中运动裤去运动。我不知道这样是不是其实有点不太好，但是我就是觉得好像要先有一个装备，你才会更有动力去做这件事情。因为我就会觉得说，哎，我买了这个新的运动服，然后我就会想要赶快穿上它，然后去运动这样子。对，那这个目前因为我还没下水洗过，所以我不知道它穿起来怎么样。就是你知道，在网拍买的东西回来，千万都一定要先记得下水，然后再穿。所以，如果好穿的话，之后可能再
在 Instagram 上面跟大家分享，因为其实我这阵子买了不少运动衣服的，就是有些什么小背心啊什么的，那我是因为这个颜色感觉很好看，然后我就买了。那目前摸起来是觉得还不错，但是不知道实际穿起来怎么样。接下来也是运动装的部分，对，我这次算买了蛮多运动，就是那种内搭类的衣服。那第一个是这个算是带有胸垫的小可爱小背心，对，然后这个是因为我之前有买了他们家一样的酒红色，然后我穿的时候觉得还不错，蛮贴肤，然后也够吸汗，所以我这次算是回购。那上一次我买的是酒红色，我这次就买了一个灰色，因为我自己衣柜里面就是黑白的衣服比较多，但我想说运动的话就可以挑一个比较不一样的颜色。然后这个我记得我买大概两三百块，可是有一次我去上瑜伽课的时候就有一个正妹，就是我被正妹搭讪，对，这边开始要讲一个被正妹搭讪的故事。就有一个正妹，她就是课堂结束之后就跑过来问我说，不好意思，我刚刚上课看了很久，然后我想要问你的那个背心跟瑜伽裤在哪里买的。各位，这就是我说为什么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的关系，就是你会得到一些正妹的搭讪，就是她觉得我当天穿的那一套瑜伽服非常的好看，然后也是这个上衣，只是我那天穿酒红色，然后她就说，因为我看我在 IG 跟你买一模一样的，然后我想要知道你买多少钱，就她好像买490还快500块，就是整个贵了 1.5 倍，我就想说你以后就在淘宝买就好了，而且她颜色非常非常的多。那一样同一家呢，也是买了一个瑜伽裤，对，这个呢其实我收到食品有点傻眼，因为这个颜色我有类似的了，因为我那时候是看他描述写说它是灰色，你们觉得这看起来像灰色吗？你看这个是灰色，然后这个也是灰色，这看起来比较像浅紫色吧，然后我原本就是已经有一件就是浅紫色的瑜伽裤了，我就有点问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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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它的英文品名是写说 Sea Moon Rock， 就是它的颜色。我不太懂那个 Sea Moon Rock 是月光石吗？请问月光石到底是什么颜色？月光石也不会是紫色的好吗？干嘛给我一个颜色一样的裤子？我真的 I don't get it。但如果就是这个颜色还可以让我被第二个正妹搭讪的话，我是愿意啦。接下来呢是小可爱连发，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次买了1、2、3、4、5件小可爱，就是都是那种平口背心小可爱，我觉得我有病耶，我真的有病。然后一个是我现在身上穿的，好，我讲一下为什么我会想要买这么多件，好，就是你们也知道夏天很热，然后我就是买了很多种薄薄的衬衫，然后我也很多衬衫，可是有时候我里面要在我再穿内衣，然后再穿短袖，我真的是 cannot， 我不行耶，就是太热了，我会整个就是你知道汗水交杂着一些。没有泪水，反正就是一些汗水，我就不想要这么辛苦，所以我就觉得说，那我买那种半截的小可爱穿在里面，然后把衬衫扣起来，好像也蛮合理的，我就还不用遭受那么辛苦的汗流浃背，所以我就上淘宝看了很多小可爱，然后我都是在不同家买的，因为我想要知道不同家买起来有什么感觉。然后呢，我觉得我先讲我身上这个好，我身上这个就是，我觉得收到之后品质最好的一家，它是，他说它是莫代尔，但是其实不是莫代尔，它是就是棉而已，它不是软软的那种莫代尔。然后我买的都是里面有附罩杯的。这个呢，它的好处就是它肩带可以调，而且我觉得它的松紧度也是蛮刚好的，就是它完全不会掉什么的。然后它的这个线呢，它也做得够宽。这样你看到吗？脱衣服，我觉得它第一个是它的这个肩膀的宽度做得很好，就是如果你太往内坐的话呢，比如说在这里的话，就会看起来好像副乳很大，然后肩膀很宽，可是它往外坐就觉得还好。然后它这个平口呢也切得刚好，就是不会就露出一些什么长辈之类的，应该不会吧。好，单纯只是我长辈不够大然后重点是它这个肩带是可以调的，就是我看很多平口小可爱的肩带都是不能调的，所以它这个可以调，我就觉得还不错这样子。缺点可能是有一点小紧，然后可能要买 L， 可是我就怕说我买 L 那个胸垫会太空。然后还有一个缺点是它看起来奶会很小，就这一件因为可能紧的关系吧，就是压胸这样子。然后接下来的这一家呢，就是我
它这个材质是那种 Uniqlo 无痕内裤那种凉凉的，有点像冰丝材质嘛。可是我有点傻眼，是说因为那时候我买黑加灰，你们在告诉我这个是灰吗？这个是浅紫色吧？这比刚刚这个还扯欸，这比这个还不像灰色。我就想问一下，就是淘宝的卖家，你们是分不清楚灰色到底是什么样的颜色吗？我就真的是非常非常傻眼，就是这个颜色我真的，你叫我穿出去我不要欸，我真的不要。但它的优点就是它摸起来很爽，就是夏天会很凉的那一种。但它的缺点就是我说它肩膀坐得太近，然后又不可以调，这感觉会就是很 K 在这里，就是它没办法像这样这么的自在在我的胸部上面，它可能就是会在这里，就是快到我的锁骨，人家可能还会以为我奶怎么那么高这样子，就是。但是这个比这个便宜非常多，所以就是如果你是很娇小的女生，我觉得可能可以买这个吧。但如果你跟我一样大只，或者是你肩膀很宽，这个可能就不适合。然后最后一家小可爱是我最傻眼的，就是它综合了以上两家的缺点，然后没有优点，而且我收来的时候这边就有一个脱线，就是你看这个，我觉得可能我穿个一次就会把它丢掉，因为它这个脱线实在是太扯了，看。最后呢是饰品大集合，对，这影片快要来到尾声了，大家就是忍耐一下。就是我要先来讲这个我头上的夹子，很可爱吧？我在这一家店里面买了蛮多夹子的，然后它的包装就是很 Q， 它每个都有独立包装，然后这是它的正品。我为什么会选择这一家买呢？因为我觉得它这一家的夹子跟其他网络上的店铺比较不一样，你们知道现在就是很多那种珍珠美人鱼的那种夹子，可是这一家呢，它就是比较偏做压克力，但是很多色彩的那种感觉。比如说像这个星星，我就觉得很可爱。但我这个比我收到的预期再大一点，我本来以为它是更小的那种，但是我是觉得它如果夹在比如说绑辫子上面，应该会蛮可爱的。然后我头上的这个呢，我还买了白色，就是我觉得它米色白色应该可以交叉着夹，会蛮可爱的。但是我今天就只有用米色而已。现在两个就是有一点怎么讲复古或者是琥珀可爱感的那种夹子，我真的是不会形容饰品欸，我怎么形容的那么烂？但是我觉得这个很好的一点是它的夹子的夹力非常强，因为我买过那种。就是一样是这种发夹，但是它的那个夹子的夹力啊，就是很松，我要一直去调整，我觉得很北宋。我想说，发夹的最大的功用不就是要夹住头发吗？但你居然连个头发都夹不住，我就有点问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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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来又是两个夹子，也是我觉得夹在辫子上会很好可爱的那种类型，这种透明的小花夹，这个的夹力也是蛮好的，而且它的花做的蛮精致的。只是我觉得这个应该要再买多，我应该要再买多颗一点，它才会比较可爱，可能要买个四五颗吧，然后就可以这样子啪啪啪啪啪啪夹一排，或者是说你在辫子上面这样啪啪啪啪啪啪夹一排。最后呢是两条项链，然后因为我本身的项链其实都是偏金色居多，就像我现在戴的，但是有时候如果想要感觉个性一点的话，好像又没有那种类型的项链，所以呢我这次就特地看了一些银色的项链，想说这样子就可以变换不同风格的感觉。像这个呢是有点多层链的感觉，然后它就从锁骨这样子戴到下面，但是它其实是一条而已的那一种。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真的锁骨链，我觉得它的那个质感有点像是有些钥匙圈上面会有那个珠扣的感觉，虽然它的价格蛮低的，所以我不意外，但是它的照片是拍的比这个质感要好太多太多太多了。好啦，那么以上就是我这次的战利品影片，是不是真的都是一些小东西？那我主要就是要跟大家讲说，你下次在网络购物的时候，你可以先上 Shopify， 或者是如果你直接下载那个插件，它就会跳出来说，这个网站有没有配合现金回馈等等的，就是真的可以帮你省下不少钱。像我后来就是还有订一些饭店的部分，它也是帮你省了。因为我那个订大概回馈有1600左右吧，就是真的是非常的方便，有一种莫名其妙就赚到钱的感觉。就呼吁大家在失心疯购物的时候呢，也是要替自己的荷包多着想，能省即是省，好吗？好的，如果你喜欢今天影片的话，就记得帮我按个喜欢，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每个礼拜都会有新的影片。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大家拜拜。